因为风台大雨加国际油价起的影响，咱国内九月份的消费者物价指数年增率是起到 2.93%， 是八个月来的新高哦。主计总署指出，讲这物件起上多，菜色是起9%，果子起超过8%，肉嘛起超过6%。专家是认为讲国际油价一定会落价咯，所以年底哦，咱的物价有机会还稳定。不敢笑我啦。民众去买菜，第一句话就是关心菜价到底是不是有较俗。受连续风台来影响，国内菜价甲水果价钱是一直欠悬，和民众感觉钱袋也是愈来愈薄。贵但是还是要买啊，我们都会去选择买少一点，然后就是等比较平价的时候再多采购一点。很明显差到那个，尤其是水果，2成3成大概有，还是属于高档的价位。如果真的要有一点回稳的话，就是说要下个礼拜连续假休完以后，看我们这边产地昨天有没有受严重的受损的状况。主计总处公布九月消费者物价指数年增率2.93%，是近八个月新高。进一步分析，九月消费者物价指数的七大类，其中食物类起4.78%起上多，这是因为受连续风台的大水雨影响，菜色起9%，水果起8.46%，肉类因为饲的成本变贵，也起6.29%。另外，疫后生活回归正常，教养各类也年起2.83%。专家指出，九月消费者物价指数阁创新高，是因为风台因素加上国际油价起价，按算上紧年底物价有希望回稳。我们觉得这个物价还是会受到台风的这个影响，但是呢，因为进口价格其实还是在下跌，所以两相比较之下，我是认为那个我们今年第四季我们的这个物价上涨的压力还是会慢慢的降下来。专家指出，因为进口物价还有六个空间，加上新历史还未结束，相信第四季或者是明年第一季物价有机会会放慢，减轻民众消费压力。记者综合报道。